我们三个就去野餐今天。哎，等待着不？肿不肿？肿。待着吧。待着的事儿。今天天气不错。我们前两天去的那个公园，那个广场不是挺大的吗？环境又好，然后又安静。我们打算去那里，有时候带孩子放学的时候带孩子去那里野餐。今天就开始了，今天心情好，然后我的身体也觉得很舒服。安吉拉想吃那个火鸡面，我就给他做好了带去，搞定，我们三个就去野餐。今天面弄好了，还是挤加半袋吧，不放那么多料。薯块也好了，然后是差不多也到时间去接孩子了。饺子也好了，还不错。进来这个车子，再来一些果汁，这个是菠萝汁。哎呦，感觉好多东西啊！这个放上面。搞定，盖起来。好了，东西都装好了，出发，带他们去河边的那个草坪那里，有滑滑梯啥的，吃完还能玩一玩。那就不去上次那个草坪那里了。球在杰森的车上，没有办法拿到球，就没有办法踢球了。一会儿见。是给 Aiden 他们搬的零食，早上忘记带去了。Aiden， 你拿什么？我们把这个拿给老师，把这个抱给老师，把这个抱去给老师，小心不要倒。今天有惊喜。Bye。Thank you。I will。哈哈。想跑，还特意跟这个老师交代，要交给他办主任。我们今天去野餐，好不好？啊，没反应啊。我们今天去野餐，好不好？啊，太让我意外了！妈妈带了好吃的，然后我们找一片草地坐下来吃东西，好不好？可以带帐篷吗？没有帐篷，不需要帐篷啊，那么暖，带啥帐篷？我们到了，这边是靠河边，这边人比较少一点，都有位置。有点风哦，要穿外套，穿上外套有风。哎的，这孩子睡着了。哎呀，口水口水，哎呀，去洗个手来吃东西。好了，那里，这里有位置，可以不用坐地上。Aiden， 这孩子直接跑去玩了，孩子直接跑那边去玩了，手刚洗干净，开心不？来，看看妈妈都给你们带了什么，好不好？那要是我晚上还饿怎么办？还饿再吃呗。看一下，你打开这个看一下什么？火鸡面。对呀，你早上说你想吃火鸡面，所以给你带了。Aiden， 别玩玩具，我们先吃好不好？手洗干净了，你还在那摸，还有吃呢。对呀，你刚看到吗？你看这里，快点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的野餐开始了。我还拿了那个野餐垫，但是这里有桌子，我们就不用了。Aiden， 你喜欢野餐吗？喜欢，对，我喜欢这地方。你喜欢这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有沙子。再过一段时间，天暖了就更舒服了。这里河边有风，是有点凉，我们快点吃。我不想吃饺子，饺子好好吃。我不想吃饺子，萝卜。你吃完就可以去玩了，玩到太阳下山，看一下日落，然后就回去了，好不好？妈妈，日落是吗？就是太阳下山的时候，有晚霞。Aiden， 待这儿不？肿不肿？肿，在这儿，这些多，在这儿吧，在这儿哈。肿不肿就是可不可以，舒不舒服？舒服，还能去那树那里玩一下。嗯，好吃啊！俩孩子吃了一会儿，都凉了。我们把面吃了，然后饺子没怎么吃，吃了那个薯块，吃水果。我跟着你，你要去哪儿？我要去那一棵树那里。大片草坪任他跑。哎，你坐那里吗？
Angela 这个年纪的孩子慢慢的都不愿意参与这些活动了。我们跟 Eden 来河边散步，那是狗尾巴草，就这些，这些是狗尾巴草。然后可以扒一个。可以啊，它像狗尾巴一样。我也给你一个。谢谢。你别动，别走。它这个它不像蒲公英能吹跑，舒服吧？舒服。狗尾巴草。嗯。这是什么？它可以这样折断。嗯。嗯，还要继续往前走吗？我看到这个有点像芝麻，是不是芝麻？看，哦，不是芝麻，不知道是什么，有刺，小心一点。哎，你还要往前走吗？还要啊。怕不怕？不怕，你会保护我吗？我有点害怕呀。我会保护你的。有两条路，有两条路，那我们走哪一条呢？那条是出去，这条不是。啊，不要，你让我不要下去，你还下去？我可以下去，你不能。为什么？只能我可以下去。为什么？我也会上来的。那我也会上来呀，你是小朋友，你当然不能下去。丢掉那个瓶子，我们不知道里面装着什么，丢上面，不要丢水里。那孩子我往这边一站，他说你不要下去，然后我以为他也不下去，他说我可以下去，你不能下去，小样，走吧，我们俩都不能下去，不要往前走了，前面吓人。为什么？你看那前面都没人了，全是草，不要去冒险的地方，好不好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了安全起见呀。你去哪里呀？你荡不起来是不是啊？你车我在后面，你车快点。哎，小心啊！对，他老是点地。你看，你点啥地啊？你看。我会笑的。在前面。我的腿，我的腿，好，下来，呀，哦，走你，等我过来，说推我，来呀，走你，走你。Aiden， 你赶紧下来，不然堵了。Hurry！ 呜，那个小女孩，人家都穿短袖，他们是真不怕冷。哎呦哎呦 ，Aiden， 等会儿慢一点啊。